いつでも行けるぜ。急いで準備する。走着，走了。走着。好像我没吃饭，吃了忘了。这个也在沙漠呀，不应该在密林里吗？不毛野原，这个怪物叫什么来着？什么妖鸟？观察妖鸟，什么妖鸟？对，这个妖鸟是什么？那个蜥蜴的一个模仿那个蜥蜴做出来的，那个蜥蜴叫什么来着？网上卖的还挺贵的，就屁股那块儿，就是感觉像个比壁虎稍微大一点，但是屁股尾巴那块儿就鼓得特别大。頼むぜ。这样的那个蜂蜜多采，必须要的这个不要错过。这个是采的是蜂蜜还是恢复药，还是两个都给啊？不是它，你身上有恢复药的话，它直接就合成那个恢复格列多那个升级版的。啊，大号。没有的话就给你蜂蜜。那感觉还是蜂蜜合适。实用性的话，蜂蜜你需要的是直接合成就可以。哎呦我去，这矿好难找啊！我这还差一个才能交任务。不知道这个我去的方向对不对？啊，我这个恢复药大个恢复药满了之后就给蜂蜜了。对对对。以前这没有这些功能的，以前初代的时候都得手动去合，很麻烦的。门槛太高了，那个估计他觉得不行，我们要降低点门槛，让更多的人玩。也有可能。是在这里。像我之前这个，我看他们老的人说这个狩猎笛，一开始的时候，都是什么哪个笛子不一样，还得那个记这个每个笛子特殊的那个打击的。对。现在就不用了，门槛太高。版本这个狩猎笛变得特别强。快，雪茄走了。走了，被我打走了。我去。这。估计刚好他要离开吧。我去搬这个蛋有什么用？加分。搬到哪儿去啊？这？搬那个蛋是有搬运蛋的任务，然后你要不是任务的话，他做完之后他给你积分，拿那积分做一些买那个吃那个猫饭的时候可以用积分兑换。这蛋怎么给扔了呀？这扔不掉啊！你先吃个东西，然后它会有那个动作，然后再取消。啊，原来如此，把蛋放那儿。对对对。以前的话就滚一个按一下 B 的话，它直接就掉了。是啊，他这个现在看，他是抱着蛋。你跑哪儿去了？我这走的有点懵。中毒了。
啊，这植物这个也挺好，也挺好，也挺容易的，还是采集容易。但是那样的给的少，给的东西海域什么的，前期你看不清，到后期的话给的特别少。あいつが標的か。这个打ちのめしてやる。狙われているぞ。狙われているぞ。おいしれ。強くないな。ここから食らいやがれ。標的にされてるぞ。这鸟好像比刚才那个龟弱，没有，它也其实挺强的，我看它防御力好像比刚才那个弱。身体稍微脆一点吧，软一点应该是。標的にされているぞ。绕跑移動したがしゃしねえよ。頼むぜ。我去，飞下来一个。はいよ。不是这儿啊！错来错了，哎呦我去，不是这儿。就是这儿。標的にされてるぞ。気をつけて。我去，中毒了。一直打的时候尽可能打他的头，这样的话能把他给打晕了。モンスターが狙ってるぞ。耐えられるかな。我去，刚要打，
しやがったか。走了，这是飞走了。行け。打ちのめ。跑的是不是太拼了？只能说明他太弱了，他可能打到那血量了。不应该。往哪儿いただき。往上来？飞上去了。我去！这是用来御的吗？不是吧？应该是。哎，不是，这是小怪吧？小怪。皮肤变黑了，这是地形黑是吧？这里没有氧，显得哈哈。真的不行了。我，看这样。我觉得他妈你是设计怪物猎人的人，这些怪物他们怎么设计的？可能是让每个员工先画100种，先画100种动物，然后再找一个人专门把这个头跟身体什么的各种乱拼。然后整一个随机数量的随机生成。気をつけろ。各种动物拼图整一个。モンスターが狙ってるぞ。哦又中毒了。狩りづらい状況だな。把尾巴给断了。捡。弱すけどな。それじゃいただくぜ。你说，外国人有
尤其是欧美人玩这个的时候，全是英文的嘛，もらって都いく表达ぜ。清楚，就是估计挺麻烦。很多都是中国元素的，什么龙啊什么。運ぶぜ。頼むぜ。哎妈，我又跑错了，小怪的，取った。好像我们走错了。ぶったたく。哇，终于把这个矿石的这个任务，余裕だぜ。以后你要是跑个100、200次之后，这边在哪里有什么你都很了解，もらった。都背下来。取った。对，都可以。哎，我跟冰神以不同的角度找到了这条。非常神奇。到底在哪里啊？我怎么？你还在里边呢，在外边，在外边。没有，刚才出去的我操太远了，然后我又回来了。厄介なことになっちまった。这个洞里有一个大小虫，可以把你带。那你跟我走的不是一条路，好像。俺だ。狙われてるぞ。完了，有毒也不能造品。他这个毒感觉还挺猛的，不是那种掉血掉挺快。你要是那个水火龙虎屁股一勾，然后再给你补的那个，你本人就已经是眩晕状态，然后还被他给勾一下，然后秒死。防御差的话真的秒死。是吧？档位的事，因为我看到那有血的那个。可以。もらってくぜ。三太それじゃいただくぜ。疑惑。いただき。现在是求开荒期，所以什么都得接。要是一个人玩的话，然后一个人还得打那个机会手的话，真的很枯だってこんな燥的。もんさ。一个人打40分钟。是啊，他那任务是50分钟以内，那他一个人就得打好久，特别有耐心。他之前那个 demo 我就打过一次，我根本打不过那个普通难度的那个。我对那个上午的那个最高级的那个高难度的那个老虎打了几回出来，算了吧，不打了。他中然后一直选那个中级的，是念那个什么火龙和别的龙。